人生是杯酒，有醉也有泪。酒不喝不醉，人不累不睡，心不伤不碎，情不学不会。酒未喝，心已醉，几度忧伤人憔悴。灯光暗，心已睡，寂寞夜里风在吹。谁的眼两行泪，留在心里似海水。情难收，爱难退，爱到深处偷不回。别安慰，心流泪，只因今夜我想醉。左一杯，右一杯，一尽所有伤和悲。心一杯，滴一杯，伤痕累累，为了谁？人醉在酒里，情碎在心里，不知谁错谁对，难品其中滋味。丢失的情，再也找不回踪迹。眼泪滴落酒里，也能使人沉醉。昨天的誓言，如今全都如烟灰飞。曾经的笑容，只有梦里回味。梦醒之后，留下湿枕的泪，牵手的承诺都随风飘飞。人生春秋几度，谁能和谁相遇？流年似水，谁也不是谁的谁。相遇相知又相惜，想起会更心碎。莫怨红尘太累，只因烟雨迷醉。人生是场缘，有爱也有恨，不要说人非，不要说己对。活着需要温馨，心情需要静美。人生是道题，有错也有对，无论对错都不要后悔。简简单单的活，快快乐乐的过，保持真实的自我，活出自己的本色。少计较就是豁达，少要求就是富有。人生如梦一场，层层叠叠，斑斑驳驳，应一半清醒一半醉。人不必太美，只要有人生爱。人不必太富，只要过得温暖。学会知足，学会淡泊，就是幸福。一生之中有个爱你的人，理解你的人，包容你的人，牵挂你的人，你就是最幸福的人。喜欢更多精彩文章、哲理美文，敬请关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